这个木头中间会喷火，能烧这么久吗？这就是瑞典火炬，用来露营、煎肉、烧水。真的 YYDS， 找来一段木墩，用斧头把它劈成相等的4瓣，再用斧头削掉一部分的木头，看这样就有一个小的间距。继续将其余3瓣也削好，间距的空隙就变得更大了。间距的空隙越大，接触空气就越多，火当然也就越旺。接着将小木枝卡在木头的缝隙里，并用铁丝将整个木墩缠绕固定，在间距中放入1级、2级燃料，最后将中心的小木枝引燃。引燃后，火焰会集中在瑞典火炬的正上方，非常旺。因为瑞典火炬是从中心部位燃烧，就算刮风也不会有啥影响。最重要的是，它可以持续燃烧5到6个小时。户外露营时制作一个瑞典火炬，真的好用到起飞。评论区让我看看